发展潜力巨大，让我们共同努力，为两地服务业更快更好的发展做出贡献。同时我这里要感谢大家前来参加首届的经销会，也衷心的希望大家对继续办好经销会出谋划策。谢谢大家。谢谢陈市长的详细介绍和精彩演讲。陈市长呢还有另外一个重要活动，他就先行离开。刚才呢我们也介绍了我们香港的来到今天的会场的有很多位的服务业的精英的，除了我刚才介绍的会计、法律、金融和物流以外，其实我们还有房地产建筑的服务，还有设计市场推广，还有其他的专业的技术服务等等。欢迎各位内地的企业朋友在会后和他们一块大家交流交换经验。那接下来我们将会邀请另外一位讲者嘉宾，他将为我们更深入的分析香港服务业发展的优势，详细让大家了解香港服务业是如何协助内地企业走出去的，并将那个服务拓展到国际市场，是我们香港贸易发展局专业服务咨询委员会主席及香港律师会前会长王贵勋先生。现在我们有请王先生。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同业、各位来宾，早上好。首先，我谨代表香港贸发局欢迎你们来参与今天的茶谈会。本人也非常荣幸，在过去几个月，其实过去一两年，不断的跟随贸发局到外地不同的国家推广香港。